我是乙酰半胱氨酸，我是一种粘痰溶解剂，主要通过破坏痰液中的二硫键，使痰液变得稀薄，更容易被咳出。我是氨溴索，我也是一种祛痰药，但我的作用机制主要是通过刺激呼吸道的分泌，增加分泌物的量和流动性，同时我还能促进纤毛运动，帮助痰液排出。我除了可以用于祛痰，还有抗氧化的作用，能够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保护细胞免受氧化损伤。此外，我还可以用于治疗对乙酰氨基酚中毒，因为我可以补充肝细胞中的谷胱甘肽，减轻肝脏损伤。我主要用于急慢性呼吸道疾病引起的痰液粘稠和咳痰困难，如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慢阻肺等疾病。我还可以用于预防和治疗手术后的肺部并发症。在给药方式上，我可以口服，也可以通过雾化吸入的方式给药，适用于不同患者的需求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我可能有一些副作用，比如恶心、呕吐、腹泻等，尤其是在口服的时候。我通常以口服溶液或糖浆剂的形式给药，也可以通过雾化吸入。我的副作用相对较少，可能会有轻微的胃肠道不适，但总体来说还是比较安全的。我们虽然都是祛痰药，但各有特点。对痰液粘稠且伴有氧化应激的患者，我更合适。对于需要增加呼吸道分泌物量的患者，我可以通过刺激分泌来帮助稀释痰液，使痰更容易咳出。你学会了吗？